为期7天的20大在10月22日闭幕后，中共23日举行了20届一中全会，选出了中央政治局委员、常委、总书记。20大闭幕式上出现了惊人的一幕，胡锦涛出席了上半场，下半场要开始时被工作人员强行带离了会场。从画面可以看到，一名工作人员俯身与胡锦涛耳语，随后将胡锦涛架起，做出了请胡锦涛离场的手势。胡锦涛左手边的人大委员长栗战书起身准备介入，但王沪宁拉住阻止。栗战书随后坐下观望，习近平始终没有采取任何行动。画面显示，胡锦涛看来并不想离场，但是在工作人员的坚持下，最终离开。在经过习近平身边时，他向习近平示意，并轻拍李克强左肩。整个过程持续了1分多钟。此次习近平打破先例，延续了第3个任期。2018年3月，习近平修改了宪法，废除了国家主席、副主席任期不得超过2届10年的规定，被认为是为其连任扫清了障碍。在习近平执政的第1个5年，他高调发起了反腐打虎的行动，全面清洗了中共党政军警系统，拿下了周永康、徐才厚、郭伯雄等大批江派高官，迅速巩固了地位和权势。习近平19大以来，形势急转直下，在内政外交上全面左转，对外美中关系走向对抗，中共战狼外交及霸权扩张，遭到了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主要围堵和抵制，在国际上被孤立。对内，中国动态清零的极端防疫政策导致中国经济受到重创，同时对所谓新疆、西藏、香港、内蒙的种族破坏及残酷的镇压、分城、就医难、烂尾楼、村镇银行暴雷、房地产断代潮及失业大潮等，极度引发了民怨沸腾。再加上国进民退、共同富裕等政策下，有大批富豪逃离了中国。就在中共20大召开之前，10月13日，北京市北三环4通桥上惊现了2条巨型反党横幅，其中不要核酸要吃饭，不要封锁要自由，反映了中国很多人的真实心理。根据美国之音报道，习近平赢者通吃，权力一把抓，但是在党内无其他派系的制衡下，也听不到不同的意见，可能会导致未来政策失误的风险大幅上升。中国驻曼彻斯特领事馆人员殴打香港示威者事件演变成了大型外交事件，同时震惊了英国各界，纷纷要求调查严肃处理。10月23日，在英国伦敦、曼彻斯特、伯明翰、雷丁、毕仙桃等11个城市举行了示威活动，呼吁政府驱逐袭击示威者的中共领事郑希远。伦敦的示威规模最大，超过500名的示威者在首相府外举行集会。当天下午5时开始游行，途经特拉斯加广场、市中心的唐人街。示威者们高举“对中国说不”、“打倒中国共产党”的标语和讽刺习近平的画像，沿路高喊抗议口号。一幅大型标语上写着“驱逐所有袭击无辜示威者的中共官员”。世界十字路口主持人评论说，郑希远的说辞似是而非，践踏英国法治。他们把在中国境内的那一套欺压百姓、维稳政权的暴政逻辑，赤裸裸地搬到海外上演，一点都不脸红。北京4通桥抗议事件持续发酵，全球各地大学院校接连出现了“不要领袖，要选票”、“习近平到站下车”等标语，相关照片也在社交媒体上迅速传播。网媒《公民日报》表示，至今已收到了上千张抗议海报的投稿，分别来自美国、英国、加拿大、澳大利亚、日本、韩国等20多个国家的至少250所学校。西班牙庆祝1年1度的千途放牧节，上千只羊穿过了首都马德里的街头，井然有序。牧羊人带领羊群沿着古老的放牧路线，西班牙首都马德里市中心，当地居民和游客沿街停止脚步，观看了这一难得的场景。这是西班牙1年1度的庆祝活动——千途放牧节。这项节日始于1994年，允许牧羊人沿着传统路线，将牲畜从夏季凉爽的西班牙北部转移到南方的牧场进行冬季放牧。人们载歌载舞、敲锣打鼓，羊的绵绵声和脖子上的铃铛增添了节日的气氛。
据悉，这个节日旨在捍卫牧羊人放牧、赶羊和牵头的传统权利，呼吁西班牙政府保护当地约12.5万公里长的季节性牵头放牧路线。几个世纪前，这条路线还是静谧的乡村，如今都变成了繁忙的都市。久居城市的居民看到上千只羊聚集，感到非常兴奋和新鲜。其实，不只是在马德里、意大利、法国以及美国加州的一些小镇都有类似的活动。